要多少钱一斤？5块钱一斤。给我称一下。都好，1斤2两，给5块钱就好了。好，吃着，帮我装起来吧。好。操！你眼瞎，这么近都看不见。大哥，对不起。对不起就完了啊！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撞了个大坑。对不起，那怎么办，哥？怎么办？赔钱，没有1万块钱修不好了。我看我的轮胎也坏了，要不然我们就这样算了吧。算了，你这个破车才值几个钱？大哥，这个水果成药剂，谁吃你的破水果？怎么解决？我一个卖水果的也没有那么多钱啊。少废话，没钱打电话叫人来赔，赶紧的。喂，哥，我在摆摊的这个地方把人家车给刮了，然后还被打了。我这人也算倒啊！没钱就是马子。只想永远的离开，我曾经堕入的黑暗，想挣扎无法自拔。我曾经像你像他像那野草野花。兄弟，怎么回事？他刚刚把我车刮了。你这辆车我买了，我这个店子可以买你2辆车，拿着，拿着。刚才他怎么打你的，你就怎么打回去。我不敢啊，自己觉得自己抽根，我没抽出这么差的烟。记住，不要抽烟看人。兄弟，稳手。